高速路网直达新加坡 CBD， 享受新加坡的都市繁华，占据马来西亚特区最前沿，享受特区疫情优惠政策，更额外申请贸易、关税等优惠政策，是特区中的特区。尽收亚洲门户马六甲海峡，通达大部分 APEC 国家。连通泛亚铁路，紧邻龙兴高铁，占据得天独厚的沿海资源与地缘优势。森林城市规划多个岛屿，引入旅游会展、医疗保健、教育培训、外企驻地、境外金融、电商基地、新兴科技、绿色与智慧产业，吸引全球优秀企业和国际资本投资进驻。成就全球资本的新焦点。森林城市采用世界最先进的立体分层城市规划理念，近20平方公里的城市，地上规划轨道交通，连通整个城市，方便出行。都是绿色公园，环境环岛绿岛和酒吧街区，岛屿周围都是滨海公园。地下2层为道路、立交和停车空间，真正做到人车分流。全程布满垂直绿墙、空中花园和屋顶花园，形成多维度立体绿化体系。建筑外墙长满植物，目之所及都是森林。这里是全球公认的宜居地带，常年来水系萦绕，拥有数十公里海岸线，毗邻生态湿地，世界第2大红树林保护区，空气清新，水质纯净。森林城市与国际顶尖科技巨擘华为集团、Celcom、天地通达成战略合作，打造全马最先进的智慧安全岛。项目已签约美国加德数码力学校，打造幼儿园到高中国际名校教育。交通中心、滨海商业街区、沙滩公园已投入使用。碧桂园森林城市凤凰酒店，2016年下半年开业，建有4P、双 P、独栋等多样产品。环岛海景高层公寓，带精美装修，更有精装酒店式公寓，由高星级酒店提供全方位服务，就如生活在山头上。森林城市永久产权且0%产税，房价仅为新加坡的1/4，买房送第2家园办理服务费，低成本享受新加坡的都市繁华和马来西亚的经济实惠。亚洲顶尖的教育、医疗、生活环境，让孩子得到最好的国际教育，父母在此颐养天年。马来西亚特区已吸引代马西等新加坡企业入驻，可全球超400亿美元投资。乐高、汇丰银行、阿里巴巴等纷纷进驻，打造区域中心，必定是投资机会。福布斯全球上市公司500强，碧桂园集团协同华为、Sasaki、中国银行、思库等全球顶级机构，投资逾6500亿。创造多个世界之最，合力打造可容纳几10万人口的智慧生态之城，全世界独一无二的未来之城。碧桂园森林城市，让世界看见美好未来。